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小游。今天不是来搞笑，今天也不是来梁山伟，今天要跟大家隆重的介绍呢，是属于我们台湾人的鱼啊，哦，就是我们的双带秃头鲨，也就是我们的黑鳍枝牙虾虎。那为什么我们黑鳍枝牙虾虎又叫双带秃头鲨呢？绝对不是因为它跟我们市长一样是秃头，而是它的头上呢，头部的部分并没有鳞片，所以我们称之为秃头鲨。那我们的黑鳍枝牙虾虎呢，它其实是我们虾虎科的一个鱼种。然后我们虾虎科来讲呢，是我们目前鱼类来说算非常大的一个科目，它至少包含了2000种以上的虾虎。包括在有淡水型的虾虎，也有海水型的虾虎。那我们黑鳍枝牙虾虎呢，它是属于我们台湾原生种的虾虎，所以其实大家在我们的北部沿海，或者是花东、宜兰，甚至是恒春半岛，只要是水质够干净的河口流域呢，其实都有可能会发现它的踪迹。那为什么它会常出现在我们沿海的河口流域呢？因为它是属于我们两侧洄游型的鱼种，所以它在繁殖的时候呢，会将卵产在我们的溪流当中，当卵孵化之后，再慢慢飘到我们的海里面。经过一段时间的浮游之后呢，它再慢慢的回到我们的溪流中来生活。虽然说呢，我们黑鳍枝牙虾虎是我们台湾原生种的虾虎，只要一般的河水够清晰，其实都不难发现它的踪影。但是如果我们要把它移到我们的水族箱里面来饲养，那就不是那么容易咯。由于它原生的环境呢，跟我们一般的水族箱的状态不一样，所以我们如果单纯要把它当作是我们鱼缸里面的配角，那其实是不容易饲养的。所以我们在这边呢，要为大家介绍如何布置一个属于我们黑鳍枝牙虾虎的原生生态缸。 OK， 那我们来看一下我们今天所选择的鱼缸。我们今天选择的是我们伊斯塔的45度角45公分的超白缸。然后为什么要选择45公分的缸子？因为其实我们的枝牙虾虎来说呢，它还是有相当的领域性，所以我们尽量我们的空间不要太过于狭小，避免它在互相占领域的时候会有互相攻击的问题，所以我们希望我们的空间尽量能保持在45公分以上。然后再来是我们的石头的布景呢，我们今天选择的是我们的八海石，还有我们的青龙石，基本上用这两种石头呢来模拟我们自然生态中的一些岩石，因为它本身有蛮多的孔隙跟一些崎岖的表面，所以它蛮适合我们的枝牙虾虎来做躲藏的动作。那我们原生的溪流环境呢，它有非常丰沛的水流，所以它的溶氧的部分会非常的高，所以我们希望尽量去模拟我们原生生态，所以我们会把我们的过滤器的出水呢，就是在这边下来，营造一个像瀑布一样水流的感觉，来增加我们水里面的溶氧量。对，一般来讲，有的人可能会教学说，我们可以增加一些打气的设备，让我们直接用水流来做呼气增氧的动作。那再来呢，我们会用一些小的碎石头呢，一样增加我们躲藏的空间，然后还有模拟我们原生的生态，就是我们的河床底下毕竟会有很多小碎石嘛。然后我们今天所选择的呢，是我们水做的轻生沙。那我们水做轻生沙的部分呢，因为它非常的细小，基本上就跟我们原生的河流底床很像，因为我们河流底床呢，一般就是许多的淤泥啊，或者是一些细沙，但我们如果说用泥沙的部分来讲，又增加太多水流，会容易混浊，所以我们就直接用细沙的部分来做取代这样。那我们今天所选择的呢，是我们的抽屉型的上部过滤器，然后在安装的上面呢，我们就是让出水口朝向我们所设置瀑布的地方。那因为我们的上部过滤器所使用的是我们沉水马达，那为了避免我们的沉水马达会吸到我们的细沙，所以我们会建议我们在使用上面呢，可以选择一个小型的塑胶容器，然后把我们沉水马达放在里面，然后这样可以避免我们直接吸到细沙的部分。那由于我们这样子做会比较不美观，所以我们会用一些沉木啊，或者是我们的水草来做遮挡的动作，可以让我们的环境看起来更加自然跟美观。
OK， 那我们做好遮蔽之后呢，我们现在来启动我们的电源，来看看我们瀑布营造的效果如何。嗯，还不错呢，是瀑布。那我们今天所选择的灯具呢，是我们天闪高功率 LED 水草灯。那为什么要选择这支电灯呢？因为我们的虾虎原生环境基本上就是露天的溪流嘛，它需要许多的藻食性的部分，所以我们如果说电灯能够去符合我们的太阳光，然后去照射我们的环境，让它可以自然的展出很多的藻类的话，其实它就很足够我们的虾虎去做摄食的动作。所以一支好的电灯，它只要足够能够照亮我们的鱼缸环境，那它也可以让我们虾虎的体色更加的漂亮哦。因为我们原生的溪流环境呢，水流十分的丰沛，所以我们的水温呢，基本上会因为我们曝气的关系呢，会比较偏低。所以在我们鱼缸营造的时候呢，如果我们夏天有遇到温度过高的问题的时候，我们就需要有降温的设备。所以我们在这边准备了我们天闪的降温风扇，你看是蓝色的，超漂亮，有没有冰冰凉凉的感觉？然后我们把它装在我们的鱼缸的上方，这样就可以克服我们夏天水温太高的问题。那我们现在来插上我们风扇的电源，启动风扇，冰冰凉凉的感觉真好。那只要按照以上几点注意事项来做搭配，我们就可以打造我们原生虾虎缸咯。OK， 那我们就完成我们的原生缸的设计了。那大家可以看到呢，我们的黑鳍枝芽虾虎呢，基本上它的公母分辨非常的简单，只要是颜色比较亮丽，然后背鳍又非常的高耸明显的，那基本上就是我们的公鱼。然后我们母鱼来讲呢，它基本上就会有两条黑线在它的侧线上面，然后包括它的尾柄的部分会有个黑点，那就是我们的母鱼。所以其实我们公母算非常的好分辨的。至于喂食的部分呢，基本上我们的黑鳍枝芽虾虎呢，它是属于偏藻食性的鱼种，所以它正常在野外的环境都是以刮除石头上面的藻类为主食，但是呢，它也会吃一些我们小型的昆虫或者是一些浮游生物。所以我们在饵料的准备上面呢，我们可以以含藻量高的底栖型饲料为主，或者是搭配一些像我们风铃虾的无节幼虫，甚至是我们驯饵到后面，其实它有可能连红虫都会吃哦。至于水质的部分呢，其实我们只要定时换水，然后把我们一些没有吃完的残渣把它过滤干净，然后只要保持水质的清澈，这样就可以咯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影片差不多到这边了哦。希望透过这支影片，大家都能对虾虎能够有所认识。那如果有什么想要知道的题材，都可以在下面留言告诉我们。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，请帮我们订阅、按赞、加分享。我是小游，希望今天大家都能有满满的收获。AC 潮音水族，我们下次见。